大家好，我是明道，我在滚石爱情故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杨锦华，我在滚石爱情故事里面的新不了情，我跟明道要永远见面喽。Hello， 我是万芳，我在滚石爱情故事。周六晚间九点，滚石爱情故事。阿敏，阿敏。海明威说，一篇文章就要像冰山一样，只露出最顶尖的那一部分，剩下的那一大块要留给读者自己想一想，才是一篇好的文章。没错，这才是他妈真的许愿。周六晚间九点，滚石爱情故事就在公共电视。我觉得阿敏她是一个很有活力、很开朗、很有盼望、很有希望的一个女人。那因为她其实，在她的人生当中，她走了三任丈夫。其实这个对一个人来讲，走了一任的时候，其实就会感觉很悲伤悲观，可是阿米却不是，他是会更努力的活着。我觉得一个最大的原因是因为他有四个很可爱的小孩。为什么要去开早餐店的原因是因为他可以接近各种不同的人，然后早餐是人生当中的第一餐，所以他希望把这第一餐快乐的希望气氛带给许多不同的人。所以我其实很喜欢阿米的性格。那因为这首歌除了这部电影带来给人的感动之外，我觉得它背后还有一个意义，是因为这首歌陪着我们走过念书的岁月、青少年的岁月、努力实习的岁月、荒唐的岁月。所以当你听到这首歌的时候，它会不是只有电影的回忆，它还会带给你以前我自己人生的一些回忆。周六晚间九点，滚石爱情故事就在公共电视。心若倦了，会接阿米这个角色最大的原因是因为师娘太苦了，真的太苦了。我在一把青的师娘那个状态里面，太需要被有一些情绪释放了。我想说我就来接好了，因为这个角色我可以好好的大玩特玩，因为这个角色属于比较放的。然后他的比如说阿敏这个角色，他在家里面看到新不了情，他哭的那时候也是那种，而不是像师娘的那种哭，所以我觉得演起来非常的过瘾，有种释放情绪的感觉。然后明道也是一个很可以玩的一个演员，我们一直在试各种不同的表演。因为其实来讲，新不了情它算是一个浪漫喜剧，我觉得明道在现场疯狂大胆的玩。那因为我觉得有时候表演就是要去玩，因为你的看待的角度不太一样的时候，它出来的火花跟结果就会不一样，观众也就会有不一样的感受。周六晚间九点，滚石爱情故事。